横幅是春满人间。我们吃了面，来到了七五军的二府庙，这里在举办一个甲辰年慈善挥春的一个节目啊。挥春现场呢，我们都很少见到，在国内几乎也看不到。那现在我们在二府庙看一下，再写个春联过去。祝你万事如意，千万别这挥春现场人太多了，根本进不去，人太多了。太多了，这个都是一头汗，非常非常热。我们已经交了这个慈善款啊，然后去拿一副春联给那个书法家来书，给我们书写，您的对联就好了。对对对。可以可以，那就这个吧。几张？两张。两张。嗯，好，谢谢您。还有？有横批吗？横批。横批也可以用这个写吧。啊，太大了太大了，颜色不一样，不颜色不一样啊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对对对，一张好了，好，谢谢。嗯，好。挥春现场排队太多了，想拿到请刀字非常非常难啊，就在二府庙逛一下。今天是非常荣幸又请到了张先生的字。现在帮我写一下横批，横批是春满人间。好的，谢谢您张先生，谢谢。好的，上联是鸿运当头迎百富，
下联是春风着意纳千祥，横幅是春满人间。这个随着印刷品数量的越来越多啊，像珲春这种传统文化呢越来越少了，但是现在在越南胡志明市还保留着啊，一些老华人还保留着传统的珲春活动。而且珲春呢，它这个现场还有很多捐赠，那捐赠的款项呢也是帮助一些孤寡老人扶助弱小啊，他还是有人监督这笔钱的去向。哇，这么大一个福字。OK， 干妹。我在去年的珲春现场呢，也看到有台湾的朋友啊来这儿拿字儿，他说在台湾是没有这种金黄色的字的。那我希望今后有中国的朋友来到越南胡志明，赶上春节，大家可以来到现场来求一幅字儿。我也希望这样的传统文化能够一直保存下去，有更多的人参与进来。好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您的欣赏，祝您生活愉快，拜拜。拜拜。功夫外卖，满足您的家乡味。